这名澳洲男子因肺部有72个孔洞而死亡。来自新南威尔斯州的28岁男子迪伦因细菌感染，肺部开始破洞，健康情况持续恶化。2021年，他的肺部最初出现2个洞，他感到疲劳，持续咳嗽，并因肺部出血住院。到了2024年中，迪伦肺部的孔洞已多达72个，此时他所需的药物和抗生素已多到可塞满整个背包。迪伦最终抵不过病魔，于29岁生日3天前病逝。迪伦的妹妹表示，人生无常，亲人随时可能离去，请珍惜每一刻相处的时光。